马可对黄忠，石林开的对线，伊诺是怎么硬生生打成对线优的 ？AG 选择了一个中路有线权的沈梦溪，配合南宁王家姬小满，可能要打一个野区的入侵。开局伊诺空放华丽左轮给自己加速，和中医一起走，看能不能找一波黄忠的机会，或者顺便进微距蓝。但凯在蓝区路的视野，而且黄忠一直没露头，所以中医只能帮伊诺踩个视野，马上回头打自己的红。但是从全局视角看，微距这波也有细节，凯露头只是一个假视野，他马上从二塔前绕过去，先进行红开，虚晃了一枪，算是保住了自己的野区。然后接下去就是对线细节了，第一波红隼刷新，双方辅助都往下赶，伊诺 A 到红隼残血的时候停手，让黄忠垫了一下刀，然后自己用平 A 加一技能收下红隼。一分半，队友视野全漏，黄忠和鲁大知道下路没有支援，想借此机会控线。伊诺观察了一下队友的动向，突步甲斜扛压，第二波红隼刷新，中辅提前往下靠，长生见面丢大招，然后二闪接一，把黄忠打成大残。这波黄忠只能被迫撤退，并亏了一波兵线。紧接着 AG 回头又拿下了对方的刺甲，这时候本来应该是对线优的黄忠经济却差了伊诺200。四分钟龙团， AG 放弃暴君争夺权，南宁王和姬小满选择换红，拿完暴君的微距选择推下塔，然后 AG 放弃了下塔，并巧妙的卡住微距转线，集结五人开始压中，黄忠兜了一个大圈想绕过来，但是还是没能够躲掉中医的追捕。中医挂标后没有着急放大，而是等黄忠交闪以后再进场，黄忠情急之下取消了大招，也少了200点的双抗。黄忠掉点以后， AG 压得更加肆无忌惮，微距因为主动抢龙反而丢失了主动权，这种就是很巧妙的置换战术，放下塔压你中，然后再卡你转线，卡线的过程中抓掉点，而且不止一波，凯只是想出来拿个小野，他有什么错？接下去是伊诺这波非常秀的二打四，看准黄忠直接大招转进去。听赛后语音，他们其实也是纠结了好久，到底要不要打。这波伊诺一换二，拿下双杀。Double kill。再看一下中医的热点图，已经是正方形打野，不得不说中医非常喜欢在这个位置。你看，他又来了，预判了一手异星的闪现。不仅秒掉了黄忠，而且还打出了异星的被动。拿到双杀后，小满进场，被鲁大拉进高地塔下，轩壤顺势而为，接上二幺秒掉凯，最后二技能加穿穹失血逃生。最后一波等鲁大的链子时间结束，大帅开启行动。最后恭喜 AG 全员拿下周最佳 ，Goodbye。